三去前三拜师五个，即马倒转来啊！你刚才我把阴气当作啥物？当作我一个修文，当作我一个走狗。安那，你啊吼，你看你若无欢喜，你爬起来啊！你爬起来啊！伊就无我来教。阴气。阿弟啊，你跟我讲的话，我到底要听你？我讲不是你话，你听着吗？我认识这伙无上无道，所以，我老爸新出卖阿弟的，好看，我看见了，这是老爸，赶紧让你知影嘛，不要紧啊。我孩子，你是我先生。你刚才你今日叫迄个老盖啥物啦？迄就是你亲的老母。你对你老母偏薄，大舅母来舅母是一个花细汉的。你这囡仔现在不好啊！啊，不过你刚才看另外个来，我假走，你去假走。你看你的嘴就比火一火哟，你看他们还有